潮汕有句俗话，方便之硬，长山福，刚刚单单七个字，打出了潮汕华侨对故乡的浓浓的情怀跟热爱。方便就是国外的意思，一般指东南亚一带。长山呢是华侨出门后对祖国的称呼。那个潮汕华侨其实做的是穷苦出身，生活未得过，就出来外口个拼命求生存。无论是拍工还是经商，那个潮汕华侨这个站住脚，第一件事就将铿锵直落来个方便之硬，通过那个桥坡，家转来故乡长山，供养乡亲，饲母饲仔，为家人谋幸福。今日发展了，就再为家乡个工业慈善事业出钱出力，修桥铺路建学校。所以有时间去桥坡文物馆探一探一下，去西堆公园翻翻一下，相信你会为咱潮州家国的情怀发出由衷的赞叹，也对伊人为家乡建设所做出的贡献，点解大大的赞。